实却连颓废也不会，你说无所谓。我看见你心中的火焰，无怨无悔。多可爱，满嘴的抱怨，却不后悔。流浪歌手，走着唱着，累了望向天空，乘着流星，骄傲的离开了绚烂星空。不要无猜，无需停愁，我愿意为自己拍手，用力歌唱。镜子里的我都哭了，流浪歌手，看着星空中一片的歌手。音乐人陈乃荣沉寂四年2号举办个人演唱会，我不是陈乃荣将多首创作歌曲分享给大家。夏蜜先生，你是哪位啊？他不当陈乃荣，他去打鼓，我来当陈乃荣，好不好？我跟你讲，你们这些女粉丝哦，有种冲着我来啦，好不好？可以吗？啊，不好，啦啦啦啦，觉得心跳，可以回来了。亮亮，你不是说你不想当陈乃荣了吗？对，但是你还是要先回来。原来是搞笑的桥段设计，博君一笑。当然有笑料，还要有真情的告白呀。与女友赖琳恩爱情长跑近六年，心疼女友工作的辛苦以及对她音乐事业的支持，陈乃荣这是第一次为她写一首歌，并含情脉脉地说我爱你，真的是让人太感动啦。我很紧张啊，你从22岁就跟我认识了，我们在一起已经快要6年了。我一直都很心疼，我觉得我自己不够好。那我也希望能够让你开心，让你过得幸福。这6年当中，我从来没有为你写过一首歌。你跟一般女生不一样，你不会跟一般女生就说啊，你会写歌，怎么都没有写歌给我，你从来都不会。谢谢你，爱着这样热爱音乐的我，我很幸福。所以我把这首歌在这里送给你。我想我好幸运，遇见了一个人，只要他开心，能让他幸福，心就满足了。怎么你不笑了，又想撒娇了吧？想任性就任性，想流泪就流泪，我都在你身旁。一句简单的拥有你，你会拥有
有我。李安，我爱你。哇、wow, ，News 新闻网采访报道。